你知道最近流行什么吗？说那个什么蛋白粉加泡面，但是我们家好像没有泡面，蒟蒻面好了。啊？因为干面应该没办法，我们用这个有泡面，开封就可以吃。我觉得他们家的汤头真的非常好，豚骨汤头。我先示范这个，蒟蒻面加下去，真的很像一碗拉面。而且你注意看哦，44大卡，热量很低，碳水也很低。水蜜桃，不要。豆浆，可以，这个好。其实跟豚骨汤的粉还蛮像的。哇，它都结块结在这个下面给你吃。你可以摆好看一点。看起来怎么样？有点像奶味。奶味，好像奶粉。像不像那个奶油意大利面？对，有一点像。吃面可以，一点点咸味加上奶味，就还蛮搭的。好，我们今天的热威跟蛋白粉加蒟蒻面成功。